Hello Hello， 各位听友们晚上好呀，我是你们的主播青青阳，欢迎来到本期的播客。今天想和大家聊一个特别接地气，估计每个人都或多或少经历过的话题。当你觉得自己不如别人时，该怎么办？其实我最近就有过这种情绪小波动。前几天刷朋友圈，看到大学同学晒出了晋升 offer， 薪资翻倍，还配了句慢慢来，都会有的。转头又刷到发小的旅行 vlog， 辞掉了朝9晚5的工作，带着相机环游世界，镜头里的风景和他眼里的光都让人忍不住羡慕。那一瞬间，我就突然陷入了自我怀疑。同样是几年时间，别人要么在事业上突飞猛进，要么活成了自己想要的自由模样，而我好像还在原地打转，每天重复着相似的生活，没什么亮眼的成绩，也没勇气跳出舒适区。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过这种时刻？可能是看到同事比你更受领导赏识，可能是刷到同龄人买房买车，家庭美满，也可能是在兴趣爱好上发现别人轻易就能做到的事，自己练了很久还是差强人意。那种我怎么这么普通，我好像什么都做不好的挫败感，就像小石子一样，一点点堆在心里，沉甸甸的，甚至会让你变得自卑、焦虑，连原本在做的事都没了动力。我记得有一次，公司要做一个项目汇报，我和另一个同事一起准备。那段时间，我熬了好几个通宵，改了无数版 PPT， 练了一遍又一遍讲解话术。可真到汇报的时候，同事却凭着清晰的逻辑、流畅的表达，还有一些我没想到的创意点，得到了全场的认可。散会之后，我看着自己的 PPT， 越看越觉得糟糕，甚至开始否定自己之前所有的努力，觉得我果然还是比不上别人。之后好几天都提不起劲，连和同事沟通都变得小心翼翼。后来我和闺蜜聊起这件事，她听完之后问了我一句话：你只看到她汇报的好，可你知道她为了那个创意点查了多少资料，熬了多少个夜吗？你又知道他之前因为汇报失误被领导批评过多少次吗？我愣了一下，好像确实是这样。我只看到了他光鲜的结果，却忽略了他背后付出的努力和经历的挫折。我只盯着自己的不足，却忘了自己从一开始对汇报一窍不通，到能完整讲完整个项目，其实已经进步了很多。这让我突然明白，很多时候我们觉得自己不如别人，其实是陷入了片面比较的误区。我们习惯用别人的高光时刻对比自己的平凡日常，用别人的长处对比自己的短板。就像有人擅长表达，有人擅长沉淀，有人追求事业的高度，有人偏爱生活的温度。每个人的人生节奏不一样，闪光点也不一样，强行放在一起比较，本身就是不公平的。就像花园里的花，玫瑰有玫瑰的娇艳，茉莉有茉莉的芬芳，小草有小草的坚韧。从来没有哪一种花因为不如另一种花好看，就失去了存在的意义。我们每个人也是如此，你可能不够外向，但足够踏实细心，能把琐碎的事情做得井井有条。你可能事业上暂时没有突破，但你孝顺父母，珍惜朋友，把生活过得温暖而安稳。你可能学习新技能很慢，但你从不轻易放弃，每一次坚持都是在为自己蓄力。这些看似不起眼的特质都是你的专属光芒，只是你暂时没有发现而已。我知道道理大家都懂，但真正陷入自我否定的时候，还是很难说服自己。所以今天想和大家分享几个我自己试过的能缓解这种情绪的小方法，希望能帮到正在纠结的你。第一个方法就是停止无效比较，学会把目光放回自己身上。当你忍不住羡慕别人的时候，不妨试着问自己几个问题：我现在拥有的是不是曾经的自己渴望的？我这一段时间有没有比之前的自己进步一点点？比如我之前做汇报会紧张到忘词，现在能从容讲完，这就是进步。之前对 PPT 一窍不通，现在能独立完成排版和内容梳理，这也是收获。每个人的人生都有自己的轨迹，就像跑步，有人跑得快，有人跑得慢，有人擅长短跑，有人适合长跑。不必因为别人跑在前面就打乱自己的节奏，只要你一直在向前走，就值得被肯定。第二个方法是接纳自己的不完美。
我们总是对自己要求太高，希望自己能做到面面俱到，可事实上，没有人是完美的。你可能会犯错，可能会有短板，可能会在某些事情上做得不够好，这些都是正常的。就像我现在做播客，也会担心自己语速太快，表达不够流畅，担心内容不够有深度，让大家觉得无聊。但后来我想通了，不完美才是最真实的。我可以慢慢调整语速，不断学习打磨内容，哪怕每一期只进步一点点，也是在成长。接纳自己的不足，不是摆烂，而是以更平和的心态面对自己，不被焦虑裹挟，才能有勇气去提升自己。第三个方法是把羡慕转化为动力，而不是内耗。看到别人优秀，与其陷入自我否定，不如静下心来想想，他身上有哪些特质是我可以学习的？他能取得这样的成绩，背后付出了哪些努力？我可以从哪些小事开始向他靠近？比如，我看到同学晋升，就会分析他的工作方法和沟通技巧，然后试着运用到自己的工作中。看到发小勇敢追求自由，就会思考自己真正想要的生活是什么，然后慢慢为实现目标做准备，把羡慕变成行动，既能缓解焦虑，又能让自己不断成长，这才是最有意义的事。还有一个很重要的点，就是学会给自己松绑。很多时候，我们觉得自己不如别人，是因为承担了太多外界的期待，也对自己有太高的要求。我们总想着要做到最好，要让别人认可，却忘了自己也需要被理解、被包容。偶尔停下来，允许自己偷懒，允许自己平凡，允许自己有做不好的时候。累了就好好休息， emo 了就找朋友倾诉，或者去做一件能让自己开心的小事，比如吃一顿好吃的，看一部喜欢的电影，去公园散散步。当你学会和自己和解，就会发现那些不如别人的情绪，其实并没有那么难化解。其实呀，人生从来都不是一场攀比赛，而是一场与自己的较量。我们不需要和别人比谁走得更快，站得更高，只需要比昨天的自己更勇敢、更努力、更从容就好。那些你觉得不如别人的时刻，其实也是成长的契机。它让你看清自己的不足，也让你明白自己真正想要的是什么。也许你现在正处于迷茫和自我怀疑中，觉得自己一事无成，觉得未来一片灰暗。但请相信，每个人都有自己的成长周期，就像竹子，在前几年里默默扎根，看似毫无进展，可一旦破土而出，就会飞速生长。你现在所付出的每一份努力，所经历的每一次挫折，都是在为未来的绽放积蓄力量。不必焦虑，不必自卑，不必强迫自己活成别人的样子。你有你的节奏，你有你的光芒，慢慢来，稳一点。那些你想要的，终会在不经意间来到你身边。如果此刻的你正被觉得自己不如别人的情绪困扰，不妨给自己一个拥抱，告诉自己，没关系，我已经很棒了，剩下的交给时间就好。好啦，今天的播客就到这里啦。希望这一期的内容能给正在纠结的你带来一点点安慰和力量。如果你也有过类似的经历，或者有缓解这种情绪的小方法，欢迎在评论区和我分享。我是青青杨，感谢大家的收听，愿我们都能在自己的节奏里慢慢成长，慢慢发光。我们下期播客再见啦！